营业执照办理流程。营业执照是工商行政管理机关发给工商企业、个体经营者的准许从事某项生产经营活动的凭证。其办理流程为：一、核准名称，确定公司类型、名字、注册资本、股东及出资比例后，可以去工商局现场或线上提交核名申请。二、提交资料，核名通过后，确认地址信息、高管信息、经营范围，在线提交预申请，在线预审通过之后，按照预约时间去工商局递交申请材料。三、领取执照，携带准予设立登记通知书、办理人身份证原件到工商局领取营业执照正副本。没有营业执照的工商企业或个体经营者一律不允许开业。在营业执照使用方面，正本是必须悬挂在经营场所的明显处，副本一般用于外出办理业务用。